哎呀，你不会用电脑，你应该说一下，是不是？来，咱们直播间5000多个家人们啊，点点赞，帮王菲点点赞，帮我们点点赞。我要学习的嘛。啊。我要学习。电脑这个东西没有一点基础，你学不出来的。明天把你调到。但是那些资料，明天我把你调到那个。主管说了，明天要交给他才行。那个明天我一会儿我让他自己加班，怎么回事？这个人。不用，我现在给他打电话。我不用打，漂亮，没有，谢谢你们。哇，好久好久没有跟你们聊天了。那你跟他们聊懂了，接个电话啊。喂，好久没有跟你们聊天了，真的，你们有没有想我呀？主要是我跟你们，主要是我，啊，刚刚王飞哥吓死我了。王飞哥刚刚一进来，他就家里面是不是真的？我现在一开始来就给他就加班，人家这些电费呀都，哇！我感觉我突然感觉有点好不好意思呀，我感觉哇，人家我是这么大一个公司，就我一个人在这里加班。灯一直开着的，王菲怎么了？王菲改变了你的人生，希望你珍惜吧。我很感谢王菲哥的，真的很感谢王菲哥的。他开玩笑的，王菲哥开玩笑的嘛。但是我想了一下，也对哦。但是那个电脑真的好复杂呀。而且我今天都是一直我做的时候我一直都是这样子的，我感觉那个字好小啊，字也好小啊，然后我就感觉做的太慢了，慢慢学是吧。啊，我在学，我现在也在学呢，我在学习中，就是你们都想我是吧，我也想你们。哎呀，我一进来我就看到美梦姐姐了。美梦姐姐你，我主要是怎么说呢，主要是我不会用电脑知道吧，所以说我做那些就主管让我做的那些我就感觉太慢了，他们5点半有些是6点有些是7点，然后他们都走完了。我的话我想的是我不会用，但是我慢慢做的话应该90点应该能做完，所以我就在这里做了。想你都想我是吧，谢谢你们。直播间不要戴帽子是吧。哎，主要是我跟你们说，我这怎么说呢，我那天我从城里面，我跟你们说我从城里面进来，然后我那个头发就特别乱，我从农村里面进来嘛，我从农村里面来城市，就头发就特别乱，然后我就买了个帽子戴了，现在都戴习惯了，就明天就不戴了。主要是戴帽子比较习惯，而且我穿这个衣服有点不习惯，你们觉得呢？好看吗？不要戴，那你们觉得戴还是不戴？打在公屏上我看一下，戴帽子还是不戴？我刚来的时候，王飞哥给我买了好几套衣服啊，而且他还带我吃那个什么，那个喝的跟吃的那个叫什么？哎，忘了，我忘了。好看不戴，不戴都不戴是吧？好的，我听你们的，明天我就不戴了。明天开始就不带了。欢迎直播间的家人们，好奇怪呀，我直播间的家人们，哦不是，王飞哥直播间的家人们，之前都有那么多，现在为什么只有5000多个了呀？是不是都把阿美忘记了？你们是不是都把阿美忘记了呀？哦，牛排，对，那个太好吃了，我跟你们讲，以前我们那边
有你有时候会吃牛肉嘛，但是那个牛肉是这么大的，坨坨的嘛，但是那个哇做起来好好吃啊，真的。我感觉我来到这边学会了好多东西，在这里真的很快乐。上班的话我感觉我应该努力然后学习，好好去学习的话应该就好了。王菲哥来了。哎呦，王菲，你们老说我漂亮，王菲哥也很帅的。来，阿美，你搁直播间这个姐衰们说一下，现在到城里面来上班好啊，还是在家里面喂猪好啊？你觉得呢？你说嘛。哦，我能穿那么干净的衣服，对不对？我肯定是来这里了，好玩呢、啊。而且这里吃的也好，睡的也好，什么都好啊。都好是。对，是不是？你们看到我没有？我没有欺负阿梅啊！刚才好多人都说王菲，你是不是虐待阿梅了？没有保护好阿梅什么的？什么时候你们这么说了吗？你们是不是这么说了？啊？关于阿梅，她今天就是加班到现在啊，这太远了。他加班到现在还没有下班的原因是因为阿梅她不会用电脑，然后那个主管给她安排了一个就是登记电资料的一个工作给她，明天我把她换一个就行了嘛，好不好？明天我把她换到那个产品登记处，那你就每天只要点一下产品是公司预定的产品是否已经到了还有那个定量那个不是订单量是否和一致，只核对一下这些就好了的，这样子就轻松了，也不需要用电脑，你就自己，我给你买个小笔记本嘛，小笔记本登记一下就行了。这样不好吧？没事，你人家电脑又不来了嘛，主要是阿美她读书，你说你读书读到几年级啊？